紧急通知：北京市气象局发布10年来首场大风橙色预警信号，预计在4月11日17点开始，延庆、昌平、门头沟和房山4个区域将出现持续的大风天气。20日前后，恶劣天气将影响至城市核心区域。在4月11日夜间，风力将达到8到9级。12日白天，最强风势将在早晨6点至22点期间出现，平均风力为6级。在平原地区，阵风风速将达到9至11级，山区阵风风速将达到11至13级。为了您的生命安全和财产安全，我们强烈建议广大市民注意避险。外出时，请注意查看天气预报和气象部门发布的预警信息，尽量避免前往恶劣天气影响区域，提前做好防范措施，减少不必要的外出，确保您的人身安全。